尽量表现着善解了你的平凡，把裸露不予忍着的，越掩饰越深刻。想说听说别说，忍着言不由衷多段落。我反正注定留在角落。我想摸你的头发，只是简单的试探啊。我想给你个拥抱，像以前一样，可以吗？你退半步的动作认真的吗？小小的动作伤害还那么大，我只能扮演个绅士，才能和你说说话。我能送你回家吗？可能外面要下雨了。我能给你个拥抱，像朋友一样，可以吗？我忍不住从背后抱了一下，速度让我再不能说伤你啊！你就当刚认识的绅士，闹了个笑话吧。你能给我这左手牵你的毛人内头吗？我会像以前一样看着来往的车子啊，我们的距离才越渐错了下，其实还越像路人的样子啊。越有礼貌我越害怕，绅士要放得下。